室内是可以吗？就是我们的那个漂浮，我们以那个屏东的那个嘉歌村里面的江源村为四面民宅去做它的那个浮动原野设计。然后就是我们的浮动原理，就是它一个六角形的那个地基，然后去做它那个里面圆球，它里面是有那个像跷跷板式的那个平衡感，就是如果它是水面这边比较重的话，它水面就会这边就会比较高，这边就会比较低。然后如果是这边是，然后这边就是测量它的那个平衡感的部分，就是跷跷板平衡感。然后这两边就是那个就是。铁链就是那标志，因为不是水多的时候它就会飘走，澳门就那个铁链，它下去的时候它就不会跑走，然后就是它也可以是它那个平板六角形，它可以造成在一个像那个社区一样，做一个社区的那个方式，就是接起来，然后这是我们就是那个浮动原理的那个一般的那个，就是就是圆球里面的东西，就是那个设计。大概可以多高？六角，整个六角是在这个圆球再拉一下，下对，再把它拉一下。那里头是真空的吗？圆球里面就是这个浮动原理的那个东西，就是测量的那个。那如果遇到10米的话，好，谢谢。谢谢。